我热爱旅行，不为别的，只为把世界看得多一点。我走了很多路，到访过很多地方。生活就是这样，脚长在自己身上，往前走就对了。我的梦想就是一直向前走下去，直到向往的风景变成走过的路。一起收拾行装，赶快上路吧，不然当我们老去的时候，只能说假如当初去过就好。2016，我要一直在路上。